蹬着自行车出来溜溜弯儿，看今天大海真漂亮。提前替你们感受一下养老生活。哇，这大螃蟹又都坐满人了，天天坐满人。在马路边这个海滩扩建啊，它最开始是从这儿开始的，现在它又从这儿又往左边再扩建，然后自从它扩建完事之后呢，海滩边上全都是卖东西的，各种小店儿。在泰国做买卖啊，它不需要什么营业执照乱七八糟的，老百姓你只要有办法推个车就能挣着钱。你说每天吃完饭跟海边这儿溜溜弯儿多舒服。还记得这个车吗？我刚才尝试了一下坐这个坐后边啊，我坐后边，它蹬给我给坐歪了。感觉好享受啊！这是你们向往的生活吗？你看，在这儿新开了2家餐厅，然后你按照这个定位啊，找那个 ins， 哇，全是美女。这估计站他这个店门口看应该挺漂亮的啊，因为对面就是大海。在泰国的生活成本啊，我琢磨着，如果你在国内一个月花个3、4千块钱，你搁这边估计也就一半差不多。但是你要在国内一个月花个1、2万，搁这边其实一个月10万你也能花得出去。上次没给你们拍到，伴着夕阳，在这个2个小椅子，你说这有啥成本？下边是一个小彩灯，摆成一个新的形状。哇，这要疫情要结束了，我感觉我得天天吃。但是现在有疫情，我就不在外边吃了，天天在家做饭。这天马上就要黑了。哇，怎么能有这么多人？摆满了都。这边新开了好多啊，酒店。哇，在这儿卖鱼钓虾的，哎呀，新鲜的鱿鱼，现场给你做，拌点辣酱，好泰国呀！后来买的全都是小姐妹。这也太热闹了，全是人，全是摊儿，沿着这条街全都是摊儿。沙滩上坐的是人，游客。嘿，他蹬着自行车蹬哪儿去了？找不着他了都。哇，他们也内卷啊！这家在这儿放了一个大章鱼，好卷呐！肯定店面装修的这个小车装修的越漂亮，生意越好啊。海边的小酒吧，哎呀，多有氛围！要是那椰子树一栽，这椰子树底下站的，哎呀，哎呀，全都得是这个那个那什么寿司，现烤的鱿鱼干，还记得吗？之前拍过小视频，在这一家，人家
弄成这个小酒吧，特别浪漫。把这树上灯一放，这也太热闹了。如果疫情之前18年、17年你们来到这条街啊，可能啥也看不见，瞬间爆满。这边是海鲜自助，随便吃海鲜。冬天龙皮尼，我姑姑住这个楼，走路从他那儿到我这儿，大概也就5分钟吧。他在这门口，看早上这边全都是渔船，在这儿变成海鲜市场了。你看着挺热闹，然后他们跟我说，他说：“哎，估计早晚都得关这个海鲜市场，弄得它前面太乱糟糟了。”还有打这个沙滩排球的。想象一下，未来几年之后，这些椰子树底下站的，哎呀，喷着香水，踩着高跟，飘着香味儿。可能比较适合这些单身的老大爷们啊。对呀，他说在那边，我们家那边生意都特别好，到这边这个路还是有点窄。我跟你讲，为啥这些老外啊，欧美的老外都比较喜欢来泰国养老？你让他们一个月可能拿个1000多美金、2000多美金，高一点的咱就不说了啊，咱就说普通老百姓，他们拿着这个钱呢，可能对于他们来说，在本国家啊，并不能够丰衣足食，还得交各种保险、养老金什么乱七八糟的，看个病还贼贵。但是基本上要在泰国呢，1000多美金，7000多块钱，咱们按标准2000美金算吧，2000美金14000，14000合着。龙皮尼里还开了一个小餐厅，14000合着差不多就是75000泰铢，哇，75000泰铢，都能够包个那个啥，我感觉就万把块钱就可以在泰国过得还算比较好了。哎，又骑回来了，来，小心啊！哦，你们看这儿有各种老年代步车，哎，这个小红车就是他妈买的那个，还挺方便的，能坐好几个人，买个菜什么的。在这边，哇，这一车，这个双人座的，像高尔夫球车一样的，卖将近小1万块钱，9000多，这个多少钱？哇，这个跟他妈那是一样的。25800泰铢，5、6千块钱，有点小贵是吗？这个顾客退房了，哎呀，这个是我从我家别墅带来，放到他这儿了。看看，基本上还行，人家给弄得挺干净，水电表单。哎，你看我老是碰见这种干净又卫生的租户。冰箱里还有点小吃的小零食，没事儿。他基本上还给打扫了。这个是一个年轻的小两人搞对象啊。哎，这有点垃圾。看看这个屋，我把床单什么的估计给洗了。你看铺这个还是挺有用的，就让他给弄脏了。衣柜看看有没有残留什么宝贝啊？哎呀，没有。哎呀，没有。哎呀，没有。好吧。卫生间还行。这是住了，这是第5个月，然后他们现在回老家了。
电视，然后这里边找到了这个洗菜的、晾衣服的。每次都没留啥特别值钱的东西，然后把这些全都试一下，看别给弄坏了。可以。我上次就有个租户，他那个厨房被他给泡水了，然后把这个边儿就有点小裂口，结果让他赔了钱。这一次我们都给他检查的仔细一点。还有啥东西吗？你看，哇，他们俩小两口在这儿估计还挺浪漫。我见过最刺激的是在那个衣柜里边放的全都是内衣。哎呀，那次我自己检查的，全是他妈内衣。哎呀，老刺激了。那还是个小美女租的房子。